你还不明白吗？这么久了，带你融入提瓦特的是安博，叫你小可爱的是丽莎，带你结冰渡海的是凯亚，什么都愿意为你做的是诺艾尔，会给你做饭的是香菱，愿意免费给你唱歌的是芭芭拉，天天救你于水火之中的是班尼特，整天忙于工作却还是愿意给你捧场的是秦团长，满嘴不在乎但是很关心你的是迪卢克，愿意拿出身上所有钱请你吃饭的是莫娜，给你杀鸽子准备禽肉的是巴巴托斯，爱给你撒娇炸鱼的是宝贝可丽，给你起锅炖帝君的是宁光，恨不得每次抽卡都能看见你的是七七，给你表演辟邪剑法的是克勤，愿意给你当冤大头的是愚人中的公子，用大招给你挖矿的是钟离，抛下工作也要陪你的是甘雨，一遇到危险就会出现的是萧，带你调皮捣蛋的是胡桃，教你不要色色的是燕飞，给你跳舞的是优拉，带你去到期的是北斗，在无想一刀中救下你的是万叶，和你双向奔赴的是林华，给你看最好烟花的是萧公，无常当移动泉水的是星海，教你斗虫的是傻孩子一斗，就连刚上线的神里尼人都在背后默默为你付出，还谈什么恋爱啊，上号。